第1352集。而且他是请假过来的，根本没有太多的时间去排队等。要是真的排队，恐怕这就要等到中午。现在是看病的高峰期，不想排队的话，只能在这里了。叶浩轩双手一摊，他有些无奈地说，可是病人呢，不好意思当面说我信不过叶浩轩，他只是在踌躇着。信不过我？叶浩轩笑了笑，来来来，我来先说说你的症状吧，如果我说的不准，你再去别的地方看看，如果我说准了，我应该是值得信任的吧。那好吧。病人实在是没有时间等了，他只得坐下来，坐到叶浩轩的跟前。首先呢，你的病呢是由胃部开始的，胃部灼热，每天感觉到烧心反酸，而且吃饭不香，睡觉不好。你不用把脉吗？病人吃了一惊，他还没有伸出手腕呢，可是叶浩轩已经准确地把他的症状给说出来，这让他如何的不惊。不用。叶浩轩拍拍手，你的病是老毛病了，几年前的时候因为三餐不按时，所以落下了病根。没错的话，你三年前落下病根的时候的症状是跟现在一样的，当时你也跑了不少的医院，但是一直没有成效，最后是一位老中医给你开的三剂汤药给治好的。你怎么这么清楚？病人吓了一跳，他还没有说症状呢，叶浩轩已经摸清楚他身上的病因了，甚至连几年前的病都能说出来，这也太神奇了吧。啊，你先别急，我说的对吗？叶浩轩微微的一笑，对，你说的一点也不错。三年前的时候我是刚参加工作的，那时候为了升职也太拼了，所以三餐都不按时，而且有些时候会为了一些应酬喝酒，就落下来这么一个烧心胃酸发胀的毛病。哎呦，你别提有多难受了。病人诉苦道，哎呀，当时也是找了不少的地方都没有看好，但是后来经人介绍认识了一位老中医，是他的三剂汤药给我治好的，而且他还让我把方子留着，他说我的病不出三年还会犯，到时候按这个方子吃就好了。那方子呢？你弄丢了？叶浩轩笑道，哎呀，是啊，我病好了以后就没有再犯过，觉得没事了，所以就没在意。哎呦，结果那方子我给弄丢了呀，这不现在又犯了。哎呀，而那个老中医他一年前病逝了。病人有些苦恼地说，哎呀，早知道我就把方子给留下了。你这个病啊，其实是能除根的。叶浩轩迅速地写下了一个方子，你的病情是因为不按时吃饭，再加上饮酒过度所造成的反胃症状，胃部表面的黏膜受到了伤害，所以才会有这样的症状，再加上你呢经常的应酬，酒喝得多，所以才会一犯再犯。哼，这个方子比起你以前的那方子多了三味药，剂量减轻三成，你按方法去吃，这次应该就能痊愈了。你的意思是说能完全治好？病人有些不相信地看着叶浩轩。对，完全治好。叶浩轩微微一笑，不过你这以后的生活习惯呢，哎呦，那还是要改改，因为不懂得养生，只靠药的话是不可能完全治好你的病的。身体呢是你自己的，你应该要比任何人都要心疼自己的身体，只有这样才能保证自己的健康。好嘞好嘞，我明白了，谢谢医生啊，我以后一定会注意身体的。病人连忙点头，他拿起了叶浩轩的方子跑去抓药了。毕竟叶浩轩是一张生面孔啊，
所以来看病的会自动绕过他到别的地方去看。是你？就在这个时候，一名少妇带着一个小女孩来到了叶浩轩的身边。他本来四处张望着纳闷这个地方为什么没有人来看病呢，结果一眼就看到了叶浩轩。叶浩轩一愣，这少妇不正是他回京城的时候在飞机上遇到的那名少妇吗？他的女儿被一些不干净的东西开了天眼，所以偶尔会出现一些精神失常的情况。不过在飞机上的时候，叶浩轩已经把那游魂给打发了他让少妇呢在这里观察几天，没事的话就可以回去了。估计是少妇不放心，所以又带着女儿回来看病了。叶浩轩还记得少妇叫于磊，家是护城的。是我。叶浩轩点点头。孩子怎么样了？瑞瑞，过来让哥哥看看你的情况。于磊连忙拉着女儿走过来，他这才想起来叶浩轩说自己是中医。当初呢，他本来还抱着一些疑惑的态度，但是没有想到真的在这里遇到了叶浩轩。看来叶浩轩还是挺靠谱的。哥哥，是你啊。瑞瑞闪着一双闪亮的大眼睛看着叶浩轩，然后听话地走过来，伸出了手腕。孩子没事了，你带着他在这里待过一晚上，没有再犯过那毛病吧？昨天晚上是挺安生的。于磊道。而且精神方面一直很正常，昨天他睡得很安稳，不像是以前一样总是半夜起来一个人做游戏。但是昨天晚上没有，他一觉睡到了天亮，而且八点多的时候还不愿意起来。不愿意起来是睡得香，他这段时间都没有安稳地睡过觉吧。他没有问题，他以前所出现的问题可能是因为高烧导致的精神失常而产生的幻觉，而且他在高烧住院的那段时间有些孤单，所以才会幻想有小朋友跟着自己一起玩。现在那种潜意识已经消失了，所以问题不大了。不放心的话，我开一剂安神汤，你就可以回去了。那谢谢了。于磊犹豫了一下，他还是选择相信叶浩轩，因为他相信中医诊堂这里是不会让那些没有一点医德和水平的医生进来的。而且叶浩轩昨天就断言过呀，女儿不会有事，而昨天晚上女儿一晚上果然是一点事情也没有。叶浩轩的话呢也着实让人信服，所以他选择了相信叶浩轩。开好了方，叶浩轩把方子交给了于磊。他严肃地说，有些事情呢我不知道当讲不当讲。你说。于磊微微一愣，他以为叶浩轩是有什么医嘱类的话要说，于是便认真了起来。你女儿的病其实严格来说并不是病，他发烧是有关系的，而发烧过去他出现过的幻想也是有关系的，而且我觉得事出有因。我想问一下，你是做什么生意的？你家里最近有没有什么争端？这……于磊愣了愣道，我公公是房地产开发的，至于说争端，有一家新开的楼盘里确实是有些争端，而且还因此闹出过人命，不过这件事情被压下来了。闹出过人命还能被压下来？叶浩轩马上找到了问题的关键，他摇摇头，这总得有一个说法的。具体是怎么回事我不太清楚，因为家族里的事情我一向是不管的。于磊想了想，要不这样吧，我回去以后问问这里面的原因吧。这个倒不必了。叶浩轩摇摇头，你女儿是没事了，但是你公公的病恐怕得持续一段时间了，有些话忠言逆耳，如果你听得下去的话就听着，回去给你的家人讲讲，听不下去也就算了。
你说，叶医生。于磊点点头。你回去后告诉你公公，赚钱可以，偶尔这些钱也可以来得不正当，但是举头三尺有神明，有些时候黑心钱赚多了会遭到报应的。他现在的病并不是病，而是因果，他现在的情况药石是无效的。用药无效，那怎么办？于磊不由得愣了愣，他有些不解地看着叶浩轩。以前做过的事情并不是就这样过去了，冥冥之中都有因果定数。他以前做过什么不恰当的事情，或者说亏心事，他心里清楚，这些事情做出些弥补，平息一些怨气，病自然就好了。好，我记下了，谢谢你啊，叶医生。叶浩轩的这一番话，于磊听得似懂非懂。他带着女儿到药房去抓药，突然他猛地想起了一件事情，叶浩轩是怎么知道他公公也有病的。在这里待了一个上午，叶浩轩倒也没有接诊到几个病人，毕竟现在的人都比较信任老资格的医生。叶浩轩给最后一位病人看完病，看看时间已经是中午了，所以他便站起来离开了中医诊堂。唐兵今天出差去外地了，又有一家新的大型曙光分院开业，现在曙光医院遍布了整个华夏。独特的模式、廉价的药物以及负责态度和高水准的医疗，让曙光医院迅速地在全国各地落地生根。相信过不了多久，曙光医院就会走到全世界去。正打算自己到外面吃点东西，手机响了起来，是邵庆莹的电话，说有些事情需要叶浩轩去他那里一趟。邵庆莹办事永远都是那么风风火火的，他的电话才断，一辆挂着特勤的磁悬浮汽车便飞到叶浩轩的跟前。现在这种磁悬浮汽车虽然已经制造出来，但是因为周边设施的缺失，所以暂时没有大规模的生产，也只有京城这里。最近一段时间呢，政府是大力的发展这些东西的周边设施，所以在半空中啊，才会看到这种汽车。不过相信很快，这种汽车就能开到全国各地去，接着就是国外的市场。现在这种汽车在外国的各大论坛上几乎都要被炒疯了。外国的网友对这种车的印象一致是外观漂亮、大气、好看。为什么华夏人能做出来，而他们号称无所不能的政府却做不出来呢？这确实是一件值得大家深思的事情。有着特别通行证的车在京城不超过十辆，其中一辆就有邵清莹的专属座驾。自从上一次邵清莹在外面遇袭了之后，他的座驾便被科研小组重新的研制加工。可以说呀，这一辆座驾是这个世界上最坚固、最安全的座驾了。上了汽车，磁悬浮汽车自动导航，直入半空，向着邵氏科技的基地里驶去。十分钟不到便到达了目的地。叶浩轩走下车，发现停车的地方正是邵清莹的办公室。现在邵清莹的办公室是立在一片湖的正上方，办公室的外面可以观湖，而且湖面上有着一个人工建筑，还有一个高尔夫的球场。叶浩轩来的时候，邵清莹穿着一件休闲服，手里提着高尔夫球杆，正在打着高尔夫球。现在的邵清莹每天的日程排的几乎都是满满的，她每天忙的不是接这个国家的总统，就是接待那个国家的首相，难得有这么清闲的一天。不过高尔夫球场的一侧还有陈若曦以及龙博两人。
看来今天邵庆莹找他不是单纯的私人事件，龙伯和陈若曦两人在场，那事情就有些复杂了起来。来了，试一干。看到叶浩轩走过来，邵庆莹递上了手中的球杆。叶浩轩接过了球杆，随意的一手甩出，啪，球高高的飞起，在半空中划出一个优美的弧线，然后重重的落到了地上。说吧，今天这么大的阵势，是不是有什么特殊的情况啊？坐下，慢慢聊。邵庆莹做了个请的手势，然后走到了桌子前坐下。龙伯，我就知道，有你在的地方准没好事。叶浩轩苦笑了一声。哎，龙林的人已经跟上边谈过了。从今天开始正式废除玄武崖天宫之首的职务。天宫现在由我暂代。哟，升官了。叶浩轩诧异地说。那先恭喜你老人家了，我的老上司，以后你可得多关照着点。特勤局由若曦暂代。龙伯又抛出了让叶浩轩目瞪口呆的事情。叶浩轩愣了愣，他有些急急地说，这么说来，特勤局和天宫可算是大换血呀，那我呢？我的位置呢？你的位置不变。龙伯有些幸灾乐祸地看着叶浩轩，小子失算了吧，当初我让你加入特勤局，让你正式加入，可是你推三阻四的，要不然现在怎么的也弄个局长啥的当当。切，你以为我稀罕呢？叶浩轩无语地说。哎，我自己的事情已经是乱七八糟的了，你现在还把那一摊子的东西交给我，你这是要累死我的节奏啊。哎，你这人怎么就没有一点献身的精神？龙伯不乐意了，他觉得叶浩轩这小子简直就是食古不化，他一点乐于奉献的精神都没有啊。我为什么要献身？叶浩轩摇摇头，我只对美女有献身的精神。叶浩轩无耻的样子让陈若曦和邵庆莹对视了一眼，然后两女不由自主地给叶浩轩甩了一个白眼。那现在有一个十分好的机会摆在你的眼前。陈若曦道。就是需要你有一个为美女献身的精神，你到底是接受还是不接受呢？你们不是玩我吧？叶浩轩有些狐疑地看着三人。这三个人不约而同地来到这里，他怎么越看越像是在给他布一个很大的局呢？你说这话挺伤人心的，你觉得我们会挖坑让你跳吗？陈若曦和邵庆莹又是同时翻起了白眼。哎，你们直说了吧，到底有什么任务需要我去做？我去还不行吗？叶浩轩苦笑道。事情发展到了这一步，其实不用多说，他已经知道几个人肯定是有事情找他去办。是这样的，邵青宁清了清嗓子，之前你不是带回来一块石头吗？这块石头里面蕴含有很多外星的信息科技。对，这事儿我知道，而且我记得在国外的时候还有一个所谓的外星文明的王储，我们所得到的石头就是他所在的世界的文明。那块石头上的信息是不全的。邵青莹道。我们现在正在探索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在10年之内我们将走出银河系。